去年一整年其实都蛮压抑的，在这个疫情之下，然后演唱会变少，当然后来我觉得台湾的疫情控制做得非常好，所以我们可以渐渐的开始了音乐季，然后办了演唱会。接下来这首歌呢，就是我在疫情非常压抑的时候写的，明天留给我。
一人老子就放假了。可是现在你两个人又停了，你早又他妈自己当明信片，这是拒绝推荐。只要一个想要给你掏，给你掏，给你掏一口，找理由走，不是没你去旅游，只是打个蛋，不是打来打个钟，看看桥头是不是太高，还没去过的我们慢慢解锁线，你别再看前方的黑与浅，何况你也想他，介绍我们这位吉他手阿奎。
goodbye. And one and two, just keep the funk alive. One and two, just keep the funk alive. And one and two, 有人背这首 funk 吗？掌声。介绍我们的鼓手小胖。